在京城有这么一款小吃，是旅京的南方文人墨客都爱的，但都不会做。在《随园食单补正》中，这道菜是这么记载的：此玄武坊南九家盛盖也，南方二物皆不及北方。这道菜叫京师炸糕拌梨丝。作为地道的老北京人，我就把这个做法教给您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将梨去皮切丝儿。夏曾传在《随园食单补正》中记载的这段文字很珍贵，说明啊，在光绪年以前，这款菜就已经成为旅京的南方人最爱。将切好的食材放入容器中，直接加入白糖。这老话说得好，要想甜呀，咱来一点盐，稍微来上1克的食盐，这样可以让拌出来的炸糕梨丝甜中带香。直接给它拌匀，直接装盘。您啊，一定要尝一尝，将冻子黄瓜丝、鸭梨丝和炸糕丝放在一起，再撒上点白糖，拌后就能吃出香瓜味来。